行为员，不要再浪费时间了，尽快找到出路，找到双龙，我保证你们俩无事。这地宫我们也不知道路，要我们怎么找？这才是真正的双龙图，你们好好研究一下吧。 赶紧去看看吧，叶书记。好，妹妹。哎，等等等等等，在后面呢，在这儿呢，你看，这才是真正的地宫图啊！哎，啊，我们从这边来，这是对的呀。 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工夫。原来这地宫图就藏在这双龙图背后啊！把火把拿来。哎哎，没了，火把去掉。哎，嘿嘿嘿。 嘿嘿，出来了，你看看。想不到，这个就是真正的地宫地图啊！这再往前走啊，就快到了龙尾了，双龙应该就在那儿。 我说文远，你不会真带着日本人去找双龙吧？他们要是找着了，不会留咱们的命的。没事。 你等等啊！等等，别动！千万别动啊！文远，石头上都是绿的，肯定都是机关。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不走了？你们先走吧。 景文远，还有你，你们先走，走。先别急，我看这堆石头没那么简单，也许布下了什么阵法。快走！来，拿着，跟着我走，千万小心啊！
没事吧？几个，走，快！李淼，怎么样？走，快！文玉兰，你听我说，我不能陪你走下去了。不会。不会，这条手链我很想戴，可是我没有这个福气。期到了，上神。现在大门还没有开呢。再说了，就算是大门开了，里面有没有双龙还两说呢。现在就想过河拆桥，你未免也太心急了吧？我想，打开这扇门的钥匙，一定就是这块陨石。双龙，这就是真正的双龙，把他们全部干掉！啊啊啊啊啊啊啊
是吧？不是，我没事。玉树呢？ 邢文远，接下来就应该和你算算账了。果然是你，恭姓后人。你说对了，哈哈哈哈哈！黄子恒，我以前一直不愿意相信，你就是那个恭姓的后人。你实在太阴险了。邢文远，你们邢家窃取我们龚家的心血100多年了。 今天该有一个了结了！王八蛋，我今天就要了你狗命！文远，戏马上就要结束了。
你们一家马上就要团聚了，你就一定要对我们新家赶尽杀绝吗？我还告诉你，我不叫洪子恒，我叫公子恒。我掐死你，掐死你！你坏的，掐死你，我掐死你！掐死你！胖子，掐死你！还不敢快走，别在这儿趟这趟浑水！胖子！40年前，我的父母来到你们邢家，想讨还长久以来的公道，没想到遭到邢四学的羞辱，他们气愤之下当场自尽。薛文元，你现在明白了吧？我就是要让你们邢家看一看，尝一尝你的父母死在你面前你内心的痛苦。当年我失去父母四处流浪，幸亏阿杜莎嬷嬷收养了我，可是你却杀了他。不，我没有杀他。他是这个世界上除了我父母之外对我公子恒最好的人了，只有他看透了我的心，看透了我的一切，看透了我无法阻止我内心的仇恨，所以他才选择了自杀这条路。后悔啊！我真的很后悔。如果他要没遇上我呢？现在他也许可以带着微笑和他的孤儿一起颐养天年吧。去报警，赶紧去，快！可是我爹跟你们公家无冤无仇，你为什么？不，他跟邢家关系匪浅，在我的复仇计划里，谁阻止了我的复仇计划，我就杀了他。杀刘锦年就是为了刘伟，我要让他在这个世界上留下一只替我复仇的手。
家着了大火，我也以为刘伟母子葬身火海了，以为我多年的计划就这么夭折了。没想到刘伟用了那么极端的方法伪造大火，投靠日本人。他心中的仇恨比我想象的还要深。这样也好，在这之后你们不是把所有的怀疑都转到他身上了吗？啊，所以你就把刘伟制造成你的另一只手，就为了让别人对你少一点怀疑。不错，正是因为这样，你们才不知道敌人是从哪边来的。那次我跟踪春日潜入邢家，你是谁？没想到被邢思学认出来了。找双龙的，那我告诉你，你找错人了。少山他们毕竟是外国人，迟早要滚出中国。你把双龙还给我，这也是为我们邢家消灾避难的好事，也是保护双龙的唯一办法。这个你并不清楚。你到底是谁？把双龙还给我。心愿，我或许还能考虑给你们邢家留个后路，否则的话，罢了，罢了。我来告诉你，双龙就在。是你，小老爷。天意呀，那只能从你开始了。而那个忍者春日，找到他杀了他是很轻松的事情。至于那个老头，我看他太疯疯癫癫了，怕他多嘴，就利用白磷一把火点了他。小妹的死密室杀人只是你的一个幌子，你一直挖空心思设计阴谋，让我们以为小妹尖叫的时候就是她死的时候，其实那个时候她还没有死。我不得不佩服你很聪明，很聪明。以后才死的，而那个杀他的凶手，就是第一个冲进房间的人，就是你洪子航。小梅就是死在我面前的。可惜呀，明白的太晚了，太晚了。
天是你的忌日。我恨小妹和我娘，你都不放过。连邢家和王家已经逝去的人，你都不给他们一天的安宁。你们邢家这么多年，何曾给过我们一天的安宁？我杀你们邢家的人，就是为了这双楼。这是属于我们公家的双楼。我们公家的，是我们公家新人的心血呀！你疯了，你彻底的疯了，邢文远，你知道吗？双龙必须是属于我的，戏就要落幕了。是要落幕了，可是这整出戏你都弄错了。你不会不认识这个吧？哪儿来的？好，公子和，让我们告诉你所有的真相吧。你好好看看这本书，里面记载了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。你看看这本书吧。乾隆二十六年，皇上梦双龙于太和殿上，甚为欢腾。醒后皇上大悦，命工部侍郎杜天清督造双龙。次年，自太原调刘公瑾、邢太仁、龚德钦进宫造龙，前者作画，后二者造龙。二十八年春，双龙竣工。二十八年秋，日本商人，也就是你的先人，买通龚德钦，图谋盗走这景泰蓝双龙，被邢太仁举报。皇上大怒，将龚家满门抄斩。不，不，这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八国联军侵占北京时，双龙被劫，你的祖上临终时仍是念念不忘这双龙，嘱咐后人一定要找到它，并运回日本。于是你的先人开始借用公姓来中国寻宝。双龙在英国拍卖时，最后被我爹给买到了。你的父母是见夺宝无望，才双双剖腹自杀的，你知道吗？我错了，不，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你们是在骗我，你们根本是在骗我，这都不是真的。不要！不要！不要！啊！哎，邢文
胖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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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胖子。虽然我们历经磨难付出这么多，可我们不是找到真正的龙了吗？